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哦，那个，你有没有见过那个电视里看过火箭炮吧？一个桶啊，嘣嘣嘣嘣发出去好多啊。现在外星人正在准备呢，又要开始新一轮的攻击了啊！攻击哪里还不知道啊？这个智能飞行物要飞出去，就像铅笔啊，一打铅笔就这边要操盘了啊！哦，你说我知道了啊！我知道了。像一打铅笔的追出去啊！你说那时候可能气流很大吧？那时候可能气流很大吧。暂时还没出发啊，是告诉一个他们在准备啊，